本章节的话，我们来一起学习一下路径选择工具它的一个相关的知识含义。好的，首先呢，我们先新建一个画布，就这个就可以。OK 那么好路径选择工具，大家一定要知道，它是根据我们的一个路径进行一个相关的配合的。那么什么叫路径呢？好，路径的话，我们一般来说通过这种钢笔工具绘制的这种锚点形成的闭合或者是没有形成闭合的点，这些呢都叫做路径这些都叫做路径。OK 那么路径呢，它可以有什么作用它可以第一，它们合并之后 Ctrl 加回车可以形成选区Ctrl 加回车可以形成选区。如果说你没有合并是吧，在这里它会自动的给你合并然后形成一个选区。这个呢是一个路径的相关知识。好，那么还可以干嘛呢？通过我们下节课我们会给大家讲解咱们的钢笔工具里面它配合一个路径，那么它还可以形成我们一个矢量图矢量图。那么什么叫矢量图好，路径第一，它可以形成选区，对不对？那么第二的话，它呢可以通过钢笔工具里面的好，我们撤回一下。这个东西我们可以形成形状。那么关于形状的知识我下节课给大家讲它是一个矢量图矢量图的话就是说，我们一个图片放大的时候，它会变得虚化，对不对？就是说我们一个普通的图片我们进行放大的时候，比如说，我这里面置入一张图片。好，我们随便找一张比如说就这张吧。好，那么你在放大的时候，放得很大的时候，你会发现我的画面中是吧，出现了这样的小方格它们是每个像素组成的。这些的话它就不是一个矢量的它就不是一个矢量，它属于这种位图位图的话，它是由每个像素格这样一个像素格的颜色组成的。那么矢量图呢，你会发现我不管怎么放大当然在我们这个 Photoshop 里面你是可以看到这些小方格的，对不对但是在我们的 AI 里面因为我们矢量图一般来说是在 AI 里面进行操作，它呢是不会通过一个放大缩小去损失我们的一个像素的。你放到这么大是吧，它还是看得非常清楚。你放得很小它也是那样也是那样，是不会说是因为我们的放大缩小它会影响我们整个最后出来这个画面的清晰度。好，那么它呢就是一种是那个矢量图好，那么它们有什么作用好，这里面的话我们会学到一个路径选择工具。我们先讲了前面基本的含义，对不对？路径选择工具的话，它是这里我们工具栏里面的 A 键选择整个路径可以看到这里面呢是一个黑色的点黑色的点这个呢叫做小黑那么下面这个呢叫做直接选择工具，它是选择路径的各个点和段那么它呢叫做小白这里面后面我会讲课都会称呼它叫小白以及小黑小白以及小黑。好，那么我们先通过一个简单的钢笔我们绘制一条路径随便绘制一条。好 OK 是吧？然后呢我切换到 A 键。好，路径选择工具小黑它是干嘛的呀？它能框选出所有的路径然后进行一个路径的移动，看到没有？在这个里面进行路径移动。那么小白呢？小白的话选择这个，它也能全部框选进行一个路径的移动。当然它还有一个更加细致的点就是说可以进行单个锚点的移动以及它的一个绘制，看到没有？它的一个移动单个锚点这种移动。好那么大家是不是都知道我刚才说了路径可以形成选区，对不对？那么我们在抠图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通过小白配合一个钢笔工具形成这些路径，是吧？形成一个这样的一个路径比如说我们抠一些衣服，它的褶皱很多，对不对？那么我们在抠起这个身体它的一个曲线的时候，就可以通过一个钢笔工具绘制出这些曲线，然后通过小白小黑工具拉扯它两端的这个摇杆拉扯它两端这个摇杆，改变它的一个形状的走势，最终把这个图 Ctrl 加回车形成选区再抠出来，好吗？这个就是我们一个抠图需要用的地方那么如果说快捷键这里面给大家讲解一下除了它是一个 A 键之外，我们摁住 Ctrl 键，它可以实时的切换到小黑工具，看到没有？它摁住再摁下 Ctrl 键它就切换到小白。那么我们在用一下的时候它就会自动的切换到小白工具了。我们再摁下 Ctrl， 它是小黑工具，然后我们点击一下它就可以进行实时的切换。
好，那么关于路径，我还有一点要说的啊，可以看到这个每个摇杆是不一样的，对不对？那么如果说啊，它这个摇杆可以改变它的方向嘛，是不是？这个曲线的这个走势啊，那么我们摁住 Ctrl 键就可以啊。好，稍等一下。好，现在是好。那么在这个状态下，我们摁住一个 Alt 键啊，摁住一个 Alt 键，可以看到啊，它就可以改变一端的这个摇杆，看到没有？可以改变一端的这个摇杆啊。好 ，OK 啊。那么啊，它有一个前提啊，什么前提啊？大家注意看啊，这里面呢很绕啊，比较绕。比如说是吧？它首先啊，你会发现啊，比如说这个吧，通过这个啊，你看它是两个摇杆平行的，对不对？它是两个摇杆平行的啊。可以看到啊，那么如果说我想移动一个摇杆怎么办？首先我需要按住 Alt 键，好，可以移动一个摇杆了啊。OK 啊，那么我们松手啊，松手。那么我再次移动的时候啊，大家注意看，再次移动的时候，哎，它就自动的切换到单个摇杆了，好吗？那如果说我想再次切换回到这个两个摇杆一起动怎么办啊？哎，再次按住 Alt 键啊，就可以进行两个摇杆一起摇动了，好吗？啊，这是它们两个区别的地方啊，两个区别的地方 ，OK 啊。好，那么咱们本章节呢，关于一个路径选择工具呢，我们就这个讲解到这一块，是吧？那么上面这些啊，这个东西的话，都是进行一个什么的填充啊？进行我们一个路径的填充啊，以及它的一些描标的方式的啊。那么现在的话，我们还用不到这个。好，那么我们下节课的话，会讲解一下我们钢笔工具组，哎，这些东西啊是干嘛的？好吧 ，OK 啊，那么我们下节课见，同学们，拜拜。